的至上神力，这是业火。胸中恢复了清醒，也恢复了业火。不，这不是业火，这是琉璃火。琉璃火是上古就失传的慈悲之火，需得七情八苦淬炼，仍不失本心。心怀大爱与慈悲之人，才能驾驭。竟没想到。 月族能掌握琉璃火。东方青苍，小兰花，杀了我！现在我与太岁的元神融为一体，你杀了我，就可以杀了太岁。 快！我撑不了多久了。不可能，我做不到。多对，你做不到，你做不到的，西元。我知道你爱他，更胜于你的生命。太岁，你的敌人是我。你放开他。小老虎。 不死，太岁会继续祸害三界，这样你做的一切都白费了。拯救苍生是我的命运，不是你的。但拯救你，是我的使命。 西人 <laughs>，你怎么可能亲手杀死东方靖王？你做不到！ you yeah. 你我做到了。